我们现在陈师傅呢要来打一个蛋白。这个蛋白呢，在打之前呢，要告诉你们一个秘密哈，就是怎么样让我们这个蛋白呢打完了之后呢，不会立刻消泡。那我们有一个方法，就是玉米粉，玉米粉加下去哈，它会凝固，就是让蛋白会比较硬挺。对对对。其实今天陈师傅还用蛮多蛋白来打哈。对，差不多我们一般在家里哈，它的量哈，差不多在3颗2颗就可以了。现在超市已经有在卖啊，专门的蛋清。对对对。就是整罐，对不对？对对。专门的蛋清，啊，它蛋清分开卖，蛋黄也可以分开卖。对。已经做到这么专业，很方便。这个蛋白要不要我来打看看？好，可以啊。好，然后那个锅子里面的菜要不要捞出来了？啊，好想赶快吃哦。蛋白啊，它在打的时候哈，打到硬起来的时候，我们看就看得出来，然后它的也会变得特别的雪白，不会像肥皂泡沫。哎，对对对，也不会像沙拉油一样黄黄的，哦，那就不好看。它会更白，然后表面更光滑，更光。对对对对对对对。好，现在时间差不多哈，我们来跟观众朋友讲一下这个干性发泡跟湿性发泡哈。对。好，来陈师傅。对。这边。好。如果来，我先把它关掉哈。它声音很大声，来。好，那我们把它放在旁边。如果打起来的话，这样弄起来，哎，你看，好，不会水水的，这就比较干性了，哈，它的粘稠度也够了。那我们今天这个把它放在上面，这是我们的视觉方面，好，我们要弄一个效果出来。我们把它放在这边。如果在打这个的时候哈，如果要吃这个也可以。那要怎么办？那我们要加一点点盐巴，让它有味道出来。好，我们今天没有把它加盐巴，好，因为我们今天的菜这个比较多，量比较多，那我也没有把它加了哈。对，其实，在欧美蛋白的应用很广泛了，蛋白糖很好吃啊，在法国他们就非常流行打这个蛋白。哎，对对，他们叫雪花糕。对，非常好吃，但是好甜啊。它还会加一些椰子粉，好，然后把它冰冻起来，冰冻的时候我们再把它切块，然后就变成雪花糕了。哇，你看。其实这道菜让我想起来，很适合在圣诞节有朋友来家里的时候，你除了吃这个火鸡大餐之外，其实你可以做这道菜，视觉享受。好，然后这边有酒精膏，因为我们为什么不放酒精，放酒精膏？就因为酒精膏哈，是它有粘稠度，它不会倒下去就直接渗透到里面。不喝酒的人可能会醉。要记得一定要用酒精膏，不能拿我们以前那个液体的那个酒精哦。啊，非常非常的期待待会儿这个燃烧的那一刹那。好，我们灯光呢稍微关掉一下呢，可能就会感觉到那个熊熊的火焰在燃烧了哈。所以大家圣诞节的时候真的可以做这道菜。对对。要烧到什么程度呢？我们把它火点上去的时候，就直接可以上桌了。啊，最好是到客人面前。对对对。啊，让它烧一下，然后再把它拨开。就是说烧焦的这个部分都是不能吃，蛋白其实是可以吃的。对对对，大家在吃的时候要注意哦，不要说把这个酒精。我们是因为要给它一个效果，给客人一个视觉。是。这道菜要端出去的时候，把电灯关了，哎，来一个很实在的。然后外面再下雪，然后里面再这个火候再这样子烧。对，其实就是一个效果，但是。如果你不想要这么麻烦的打蛋白，也不想要点火，当然都是 OK， 因为刚刚这样就已经非常非常的漂亮了。直接摆盘就可以了，直接把盘子摆上去。好，那我们也可以雕一下花啦，或者是插一个青菜方面的，好像绿色的菜蔬菜呀，花椰菜也可以。对，就是绿的、红的哈，都配合那个圣诞节又可以放上去。对，番茄也可以，番茄我们来切片。稍微排一下，摆一个盘这样子。好，还有我其实很想尝尝里面的那个。好，来陈师傅帮我们把它剥开吧。好，那我们免得吃了酒精中毒。不会，我们要吃的时候，因为剥开的时候哦，我们把它剥开。其实不难剥开嘛。不会，上面稍微剥开一下就可以了，我们就可以吃到里面的东西。好。哇。好。香气都出来，蛋白可以一起吃吗？可以。
可以，蛋白也可以一起吃，也可以，嘿，好，你可以用用看。我要吃这个干贝看看，因为我自己在煮的时候哈，其实我也很怕处理干贝哦。对，有干贝如果不会处理的话哈，它吃起来哈会硬硬的、涩涩的。那你要让它会感觉到有熟，但是又不会太熟，嫩嫩的。那就是火的关系。你知道那个干贝哦，要怎么说？一般我们处理干贝比较不容易入味。对。可是刚刚因为它裹了这个太白粉嘛，对，所以这个干贝非常的入味。对，来，你吃一下虾仁看看。好，谢谢。好大只的虾仁，很脆，晶莹剔透，好好吃哦。这虾仁真的是很好吃。那一般我们煮虾仁，就是跟干贝的问题其实差不多啦，就是说在处理的时候不容易入味，等到入味的时候，虾仁也裁掉了。对。可是陈师傅今天做的这个虾仁跟干贝，真的是超级的好吃，虾仁很脆。因为虾仁哈，我们买回来的时候，我们自己有在加工过。一般我们家庭主妇哈，他可能比较不会去买虾仁，他会买整只虾子回来剥，自己剥。对。因为到底我们加工过的东西，当然我们会很怕嘛，对不对？吃起来我们不安心。一般家庭他比较不会接受，他可能会去买整只的回来自己剥。那我们整只的回来剥的时候，我们在剥的时候稍微用水，用边块剥好了，把背的那个背剖开，然后把沙肠拉出来，然后我们用边块，然后拿个筷子，就打一下。哦，泡在冰块里面。对，我们要把它冰镇。哇，把它。今天没看这一集的观众真的是亏了，你知道吗？哦，这个方法。把它冰镇以后哈，它就会硬起来，它自然会硬起来。那硬起来的时候，我们再放一点水，然后下去冰。哦，放在水里面下去冰。那当天要用的就不用了嘛。好。如果说我们吃不完，今天都买了1斤回来，吃了半斤，剩下半斤怎么？是。那我们要加一点水，用水把它包住那个鲜度。反而是这样子啊。对。那我们要吃的时候，记得不要拿来冲水。我们比如说明天早上要吃，那我们今天晚上把它拿下来放在冷藏，明天刚好散开，冰刚好退开以后就可以直接炒。哇，这打破我们的这个很传统的观念哦。我们一直认为把这样子的好的食材泡在水里面，感觉养分甜分都会到水里面去。其实不然，明天要吃的东西，今天晚上把它放在冷藏，第二天要煮的时候拿出来刚刚好。观众朋友有听清楚哈，我们今天真的非常的高兴呢，陈师傅呢在百忙之中呢来到我们的节目呢，来教大家呢不只是做好吃的料理，还教你怎么样保存食物。对，其实这个是非常重要，因为很多人就是不知道这个步骤。对，其实煮的好吃，不如来个怎么样学好怎么样保鲜。哦，保鲜。吃的健康不一定吃的好看。那当然要吃的好看又要健康，那就要看《厨娘香 Q 秀》的节目啦，对不对？OK， 那我们真的今天呢非常谢谢呢陈师傅来到我们的现场呢，我们希望呢下次呢有机会呢再把陈师傅呢这个大忙人呢请到我们的节目呢，让全世界的观众呢都可以再度呢享受来看他的这个料理的这个非常赞的这个厨艺哈。好，我们今天呢非常感谢大家，那我们下次见了，陈师傅，谢谢。染雪球鲜带子虾的做法：虾仁、鲜带子、甜豆、红椒、黄椒先汆烫备用。蛋白加少许玉米粉，用打蛋器打成白雪状备用。起油锅，先将蒜片、姜片爆香，放入高汤、水、米酒、鸡精粉、糖、蔬菜酵素、水果酵素。再加入烫好的食材拌匀后勾芡。起锅前加入葱段、黑醋、白胡椒粉，淋上香油盛盘，糊上白雪，淋上酒精膏点火即可。